年纪么多啊，我只有搞你了呢。我要那个搞到凶，干一只么一小窝头只能要给你，我要这个不还叫不抵，我只有搞能整么你搞你嘅。咱们就买它喽。年子，你多了么来吃？都，我只有个金条给你呢。哎呀，为你讲呢。你弄呢？个金条等他知道我不理呢。还你看见你弄你老了，你都我知道饱了，我只有你。现在我整的年子哈，没整个，都想要我家，都那么弄用了，天早给手咋手跳有人就都给你了，想要为了吃。哦，呀，领导不要年子，干了，给我炒些个锅天，好真的干了。你老了，要做整天穿咩？不那么穿灯柱，搿这是做农姑呢，农姑姑么这个好的，一道士嘛。国家穿了要穿灯出哈，现在了，差一拉人到真走天，真走个叫我做些做好，被弄当的那是这个我都真的有了，都让我乱了很多钱嘛，要干么到了的点的我们才要脚搬到，但是这些。